Hello， 各位好，欢迎回到 Jack 船长在澳洲。那这一期呢，我给您介绍 Bribie Island， 详细的介绍一下上面有什么好玩的。那为啥呢？因为Jack 船长这次要去那个岛上 camping。如果说第一次来的朋友，别忘了点击订阅，并且打开旁边的小铃铛。我这个栏目呢是一个关于澳洲生活和户外旅游的栏目，我会每周更新。这个 Bribie Island 呢是在布里斯班北边的65公里，它呢是一共有148平方公里，最长的地方呢是有34公里，最宽的地方呢是8公里宽，一共有16000的常住人口。大家可以从我这图里边看到，那其中差不多1/4到1/5的样子是这个居民区，那剩下的全都是 National Park， 所以是一个非常 natural 的海岛。那么如何上岛呢？有跨海大桥，您可以直接开车上岛。那如果您开的就是普通车呢，可以在海边公路上走走停停，下来游泳、划船也是非常不错的。也可以开到岛的另外一端看看海，冲浪。另外这个岛上呢有几个不错的 walking track 步道，您可以走一走。那这些步道呢都是有公路可以直接到达，在这个步道里边呢走一走。看看动植物都是非常不错的。这个步道呢不是很长，差不多呢是1到2公里的样子，可以全家或者带着小朋友。下面呢我们说说在这个岛上的住。在上岛之前呢有一个非常大的 Big Four Holiday Park， 这个营地是全澳洲最棒的，没有之一。那曾经有一个朋友就在这个营地 camping 过，那之后呢再去别的其他营地全都受不了了，因为这个营地太好了。那如果你想在岛上住呢，也可以找很多Airbnb 的地方。当然，您更可以像这个船长一样，在这个岛上的 National Park 里直接的露营。那这个岛上呢，一共有6块露营地。那其中4块呢是可以开着4驱车到达，另外2块呢只能开船过去。那第一个呢是Gallard Point， 那这个地方呢是距离公路最近的一个 campsite。但是呢，从图上看还是需要开一段沙路。那么第二个呢叫做 Poverty Creek Camping， 第三个呢叫做 Poverty Creek Trailer。其实这就是一个地方，只不过呢一侧更适合支帐篷，另外一侧呢更适合停房车。那各位注意那这里边说的房车是什么呢？不是我以前在视频里介绍的那几个房车，那个房车是不能够走 off road 的。一定要是越野房车或者是camp trailer。那么前面介绍的3个营地呢，是在岛上面向大陆的一侧，水非常的平静，适合玩板、玩船和游泳，以及钓鱼都是非常好的地方。那第4是 Ocean Beach， 那这个地方就是什么？就是这个船长这一次 camping 的地方，是在岛的另外一侧以及另外一端，直接面向大海。那想一想，每晚可以听着海浪入睡，那迎着海浪起床，真的是非常的棒。那这个camping site呢是要开着4驱车从沙滩上才能进入。我在后边会给大家介绍在沙滩上开车的一些个技巧和一些注意事项，大家不要错过。从camping site 这个图上可以看到，这个 camping 的地点呢是一路排开，只有一个地方有厕所和有冷水冲凉。所以这个 Park 的手册里边是建议大家携带便携式的马桶。那还有2个地方叫做 Mission Point 和Lim Pocket， 那这2个地方都是只能开船过去。您可以从大陆上直接开小船到这2个地方，也可以开车上岛，然后把车停在附近，划着独木舟过去。从图片上看起来非常的不错。这一次上岛我把车开到附近去 look， 然后给大家做一个汇报。那么大家注意上面介绍的这些个露营地点第1没有电，第2没有饮用水，第3没有热水洗澡，所以我不建议没有经验的朋友来这里 camping。那么您要到这里 camping一定要做好充足的准备。那还有一些要注意的是到这里camping不能带宠物，不能用小型的发电机，然后垃圾要全部自己带出这个国家公园。
篝火呢必须在有火圈的地方点燃。那么当然也要看当时呢这个政府的防火禁令。下边啊，我们再说说这个玩儿。那么首当其冲的呢，就是driving on beach， 在海滩上开车，沙滩上狂奔。那注意啊，一定要注意限速。那您开着车，一面是大海，一面是沙丘，时不时的这个车碾上一些冲上来的海水，溅起水花，哎呀，爽就一个字啊！开四驱车上沙滩呢，一定要注意这么几点。那第一就是轮胎要放气到17到20，我们一般的车压呢是在35到40之间，一定要带好车载的充气和放气设备。第二，在进入和驶出这个沙滩的时候呢，这一片的沙地呢是最软最不好走的，一定要把四驱车呢锁定在四驱模式，然后呢用低速档前进进入。第三是要准备好沙板和工兵铲，为陷在沙里边做一些个准备。那一旦真的陷在沙子里边了，不要着急，用铲子把轱辘底下的沙子清理干净，然后呢把这个沙板倾斜的插入轱辘底下，记住一定要插入轱辘底下，然后呢挂倒档，慢慢的把车倒出来，倒到硬一点的地方，然后再找路前进。那第四，在这个岛上，在一进一出沙滩的海边，以及在沙滩 camping 附近都是限速30公里，那其他的地方呢是限速50公里。一定要注意安全，这个岛上呢随时有隐蔽的摄像头 ，driving safety。那在最低潮的前后2个小时，在海边开车呢是最安全的，所以呢加起来一共呢就有4个小时。不知道我这计算对不对啊？那更有经验的朋友呢，如果觉得我说的不是特别准确，请在我下边留言给予指正。第6是开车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在海边玩耍的大人和小孩。第7呢，就是不要把车开到海边的沙滩植被上，注意保护这个海滩的环境。那玩的第2项是这个岛上有几个非常漂亮的泻湖，其中最漂亮的一个呢叫做 Mermaid Lagoon， 大家可以从图片里看到，这个地方呢非常的秀美。您在这个地方划着板，划着船，看着不远处的海浪，唯美啊。那第3项就是开车走岛的内陆，做一个丛林穿越。那么您开车呢要从那个 White Patch白补丁这个地方进入四驱道路，然后呢一路北上。这一路上呢您会经过刚才我介绍的几个面向大陆的camping地点。你即使不在这儿camping，也可以开车过去玩上半天，划船游泳，非常的不错。一直往北开，会开到一个以前灯塔的地方，现在呢没有灯塔了，是一片漂亮的野餐营地。继续往上开，您会到达二战时候的炮台。那我这次就开到这个炮台去看一看，我们看看这个炮台现在已经变成什么样子了，经过这么多年。那这个炮台呢也是进入海滩的另外一端，但是注意到这个地点为止，那就只能沿着海滩往回开了，不能再往前边开了。虽然呢您从图上看到这个前边呢还有很窄的很狭长的一部分海岸线，但是只能步行。公园里边的说明呢是为了保护这里的植被。那最后的晚点呢，喜欢钓鱼的朋友，那在面向大陆的这几个地方呢都可以钓鱼，是非常不错的钓点。那做完这期视频呢，这个船长已经非常的期待这次海边露营了。那我露营的时间呢是在4月的学生假期，那么因为是学生假期，所以很难预定。那直到几天前，我突然发现有一个营地空出来了，所以我才赶紧抢上。再次提醒大家，学生假期一定要提前预定。那说到这里大家一定也很期待我这次露营的视频了，您敬请期待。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。